来，照烟效果还是可以的啊。为了增加项目啊，特地买了一款烟雾器，和刘师傅那个一样的一款啊。这刘师傅不是最近给人家怎么修那个卫生间有臭味啊，特别火啊，也特别忙，收入还特别高。我也买了一款啊，和它的同款的啊。来打开看一下啊，这个信息包装还可以，还有一个大包啊，打开看一下啊。我来看，和刘师傅那一款啊，这个是雾化液啊，这个应该是啥东西啊？这是一个什么东西？这还真不知道是啥东西，包的还挺严实。啊，这是一个雾化仓啊，雾化仓。这是一个喷头，这是一个弯头，这一个是喷气嘴吧，这个是应该是这样连在上面去的啊。回头研究一下看怎么用这东西，主要是看这个一代的这个制烟机的这个主体啊。刘师傅说这一款是比较好的。好，咋拿下来？要咋拿下来？这个有个充电口，这个还可以带那个支架的。其实这个不是干车漏用的，这个是干摄像用的。我来试一下看怎么弄啊。拔下来啊。然后这个是咋用的这个东西？哦，一个孔，这里面有个孔啊，应该是给这个雾化油给它装进去。我也第一次用，我也不太懂啊。我们给这雾化液给它灌进去啊。这雾化液不要装多了，装一半就行，装一半啊。盖子盖起来，保存好，然后给这个密封盖给它盖上。好，这个密封盖盖上了，然后我们给它装到这个主体里面。我也是第一次用啊，直接拧进去啊，然后再给这个盖上去。好，这样就好了啊。其实干我们这一行还是，这个应该这样的，这样加上去。诶，这是啥？诶，这啥接的？我知道了啊，这是应该反的，应该是先给它拧进去，然后这个直接，好，这个直接拧上，然后这样带弯啊，然后这个头应该就这样用的啊，你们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我们再开个机啊。没电吗？咋开机的啊？开机这个吗？诶，是咋开机的？哦，开机了，已经开机了啊。电量还挺足的。好，出烟了啊，看到没有？看。烟雾效果，哦，可以呀，基本上没有什么烟味啊。然后我们拿到地漏里面试一下，这个是我自己家的地漏啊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基本上没有什么烟跑出来啊，因为我自己家地漏应该是不漏气的啊。
还是可以的啊，看到没有？打开油烟机看看啊。然后我们这样放个烟，我看还是可以的啊。你看，烟一下就吸走了，还是可以的啊。这个东西还是挺不错的，值得购买啊。